大家好，我是子龙，今天把一首《我乃长山赵子龙》送给你们。即使敌将三千，你可曾见我后退半步？即使敌众我寡，你可曾见我弃人卸甲？吾乃长山，赵子龙，见龙卸甲。我本长山无名小卒，披甲提刃疆土，锦衣手中这张版图，未曾欺忍臣服。兄弟长山二十余人，护我主公家人，未想中途遭此操真，偏执于兄一人。兄弟为我突装一艘，营救幼年阿斗，一人一马银枪握手，及时满身伤口。只因一战扬名立万，与我主公相伴，今后我曾身经百战，从未战败相叛。我本一代长生将军，身披金甲功勋，与我兄弟断绝如今，但我无忘初心。我已数过五五上将，脚踏万人之上，分为领军统领战将，脚踏八方游荡，统领全军出师北伐，洒我热血年华。一杆硬枪杀敌如麻，天下受我讨伐。五五上将英勇无比，却又所剩无几，甚至最后伤亡自己也要腥风血雨。也许这是最后一战，胜败怎能看淡？为了不败，敌将三千也要以死相换。我征战中从不卸甲，只为镇守明堂。今日疆场敌众我寡，未曾欺忍卸甲，最后一次为我鸣鼓，鲜血染红尘土。阪泉之中杀敌如虎，这才是我的归属。人各有志，志向不同，皇命怎能不从？因将已被鲜血染红，我乃……长山，赵子龙。我赵子龙从来不是什么长胜将军，只是没有长胜，何来言败？